Hello，兄弟们好，接下来录一首这个喊麦，叫做《玲珑塔》。希望你们能够喜欢，喜欢的话帮我评论、转发、点赞。高高山上一老僧，身穿哪头几千层。那徒弟叫青铜老，二徒弟叫愣头青，三徒弟叫僧三点，四徒弟叫点三僧，五徒弟叫功夫的话，六徒弟叫万福光，七徒弟叫风水画，那八徒弟叫画随风。青铜老会打磬，愣头青会转钟，僧三点会吹管，不是点三僧会转钟。老师傅叫他换一换，不知换成没换成。老师见有了气势，要打徒弟整八名，眼看徒弟要挨打，从外边来了五游僧。五位僧人把拳讲，把门的后边数玲珑，那么玲珑塔，塔玲珑，玲珑宝塔第一层，那么一张高桌四条腿，一个和尚一本经。和尚五本星，五个饶魔五口磬，那么五个木鱼五盏灯，五个金铃二十两，那风